1954年属马人，今年72岁，甲午年生，命运暗藏巨大风险。72岁的属马人看似已步入晚年，许多人以为这一阶段应当安享天年，平顺度日，但属马人的命运却并不如此简单。过去一生积累的习气、因果、债业，并未因年岁增长而消散，反而因转运之年而全面爆发。许多属马人多年习惯争强好胜，处事急躁，对人要求严苛，这些性格在年轻时上可凭气力压制，但步入72岁，身心逐渐疲惫，环境变化快速，属马人若仍不调整，后半生恐怕将走入极为危险的局面。属马人的后半生之所以可怕，关键在于